秋天肺不好，多喝1种汤。秋季是呼吸道疾病的高峰期，敏感的人会开始咳嗽，而且肺阻气，肺气足，呼吸才能够通畅，这是养肺的根本。所以可以选用百合、西洋菜、无花果、竹蔗、椰子水以及白菜干等等，配上排骨来煲汤。还有一种被称为冬季小人参的萝卜，有润肺化痰、益气、御风寒的功效，可以增加我们的肺气，还可以补红参、花旗参以及冬虫夏草。